而主观众持续带您来关心轩兰诺台风的最新动态。目前我们仍然为您持续守候在宜兰，而现在呢，我们就在五节乡的海边，可以看到，加上现在呢是涨潮的时间，因此说呢，海浪是打得比较高的，也提醒民众现在尤其轩兰诺台风是已经转为强台的，提醒民众呢是要多加的小心来留意。而稍早呢，海巡署人员也透露了，其实最近呢这几天仍然是会有民众来到海边这边来观浪哦，而他们呢都会有派员来附近巡视，来驱离相关的民众哦。而另外林务局人员稍早已经来到了现场，他说呢，现在加上是台风过后呢，要来检视说整个沙滩加上附近的草丛的状况，看是否有需要来修复的。不过现在呢，轩兰诺台风是已经转为了强台，还是提醒民众说，现在尽量是不要来接近岸边，加上浪会比较高。而昨天晚上到今天上半天呢，会是轩兰诺台风影响较为剧烈的时候，还是提醒民众尽量呢是不要来出门，会待在家里会比较安全一些。那以上为你掌握到的情形，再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